3个多月。大家好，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我现在要来采收这个高丽菜。这个高丽菜我在判定它什么时候可以采收是它这个我按下去非常扎实，非常扎实的，所以我就决定可以采它了。你看这个高丽菜啊，我都是同一个时间种的，大小差这么多，所以如果用自然农法在种植它没有办法种出统一标准大小的蔬菜，所以就会有大有小。它会根据每一个地力的状况，所以长得不一样所以你就可以分段时间采。哇，脆！这个菌丝是专门在分解这些有机质，所以它需要湿度，不能太干。所以你有看到这个菌丝的话，你要保护它。就是拿东西在盖着，然后我们这个高丽菜的叶子啊，刚好都可以给鸡吃。你采收完的高丽菜，它会有一个很大的空间。那我之前有塞下那个扶桑莴苣，然后现在啊。因为天气还可以再种一些菠菜，菠菜它长的话会比较直立型，你就再把它塞在这些缺口里面。你看这个高丽菜，我浇水看看，我浇它的叶子，看它的上面有一层蜡。它的叶子啊是向内，所以水下来的时候会顺着这个边下去到它的根部。所以高丽菜它这种设计它本身就是不需要太多的水，它自己就有收水的能力。如果你的土壤的有机质含量也高，它接下去的露水就会变成它们的养分，而且也会保水。你相信只用枯枝落叶种的蔬菜就可以长成这样子吗？要不是我亲自种我也很难相信这样就可以种出高品质的蔬菜。这几年我的蔬菜是一年比一年好了，所以我的想法是说，人真的不太需要做什么，我们只要顺应自然去种植，老天爷一定会给你东西吃。老天爷已经给我们最好的东西了，只是看你怎么去使用它或去体会它。今年菜采收完的时候啊，我打算用枝叶圆谱的方式。这个枝叶圆谱是李山李海工作室所教的。你就把这些木头用铁丝捆起来做一个立面，然后这样的方式去养土。那经过一个夏天的时候再来种菜。李山李海工作室这个连结我会放在说明栏底下。把这颗铁丝啊剪成这样对半，然后把它扣起来，它就变成一个圆，它可以活动。然后你这些裁下来比较短的枝条，你就开始往里面塞。在《一根稻草革命》福冈正信的书里面有提到他曾经做过一个实验，是他挖坑埋草，
得到的有机质其实很少。那挖坑买树的话，或是买这些树枝，它的有机质才会更多。因为它这些枝条其实本身它的含碳量比较高，然后它做一个立面，雨水跟空气会下去，这样的方式可以促进它的快速分解，所以有更多的生物都会一起进去，所以就会形成一个食物链。你看这个树枝放在下面，有空气进去，它也会长菌、长菇啊。自然农法里面强调的不施肥哦，不是说完全不给它任何东西。自然农法是去模仿自然，那些树它会掉树叶跟树枝下来，经年累月形成的有机质，他认为是人工做出来的肥料是可以不需要的。这个方式很方便啊，打包起来可以装那么多东西，而且立起来也相当好看啊。所以要非常感谢梨山梨海工作室发明这个东西，非常好用。OK， 好，你看啊，有没有很像樵夫？飞柴的樵夫。所以我之前就想要买一个碎木机来分解这些木头，它主要的目的是让它发酵得更快。但是反而这样更不容易分解，这些都是大自然的工作，其实我们不需要去跟他们抢。吴刚正信有说越简单越容易达成。